各位海内外的观众朋友，欢迎加入我们的直播的现场。来到直播有包括了民进党中央政策会的执行长王义川，来川哥午安。大家好。好，欢迎川哥，还有包括桃园市议员前陆军上将于北辰于将军。大家好。好，我相信呢这两天的话题，徐巧芯、黄国昌，包括了柯文哲。那徐巧芯最新的一个说法，受访的时他公开这个援助乌克兰的密件，外交部提告了，认为他涉及到泄密罪。外交部大动作提告徐巧芯，向国际宣示台湾是守诚信的。不过呢，拥有国会议员的资格，难道就拥有言论的免责权的保护伞吗？其实言论免责权呢，完全不给予在媒体访谈的场域哦，完全不给予媒体的访谈场域。当然，徐巧芯泄露这个外交机密，可处以3年以下有期徒刑。但外交部提告之后的泄密呢，徐巧芯反而呛下说：“要告我哪一点呢？”当然，除此之外，争议再添一桩。徐巧芯呢被冰爆，他非常精准的投资房地产，竟然可以翻好几倍。他到底这个精准投资指的又是什么？跟金华城的容积率暴增到 840% 也有关系吗？另外我们说黄国昌、柯文哲成为民众党内，有人说是一个内忧外患，走向的灭党之路。柯文哲过去标榜这个公开透明诚信，现在破产了，小草的信仰也呈现破灭吗？不过有人说难逃法网，因为郝龙斌咬住了柯文哲涉及图利金华城，认为剪掉不办恐怕都非常难。三大弊案产生的结果也可能3+1、3+2，他现在摇身一变变成了被告了。柯文哲的腐败速度是不是真的超越蓝绿？而他弊案产生的结果，民众党519集会要走上街头，说要去抗议，要去点交，去盘整蔡英文8年执政哪些政策跳票。在线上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你们怎么样来看由柯文哲党主席领军，包括了黄国昌这些人要展开519的游行抗议呢？当然弊案连环爆的结果呢，黄国昌被酸啊，你不是最爱揭弊吗？为什么点点点呢？来一个一个来哈，来我们先从川哥来谈，先看一下这个现在非常有戏哦，每天像8点档，而且呢不断的加码演出，就是徐巧芯了，又是精准投资，又是公开揭露外交部送交立法院的密集文件的内容。来，川哥怎么看？这一次我先讲徐巧芯这个什么泄密这一题了哈。是，这个我们的国家每次跟别的国家签了备忘录，签了所谓的条约，签了什么？这些草案跟最后签的这一些内容啊，都要让立法委员知道啊，这是一个规定。那给立法委员看的时候啊，通常都要用密件啊，就是机密等级。那可是各位想啊，我们国家给这些立委是相信这些立委，因为给这立委113个，这113个会不会拿给他的助理看？那助理会不会拍了照之后传给不该传的人看？搞到很多人都看过那个机密。那现在徐巧芯的状况是这样，就是说他收到了这种机密文件，他就把它拿出来公开。那他说他有用便条纸贴，但是重点的人事实地物全部没有贴，因为我们看到了捷克，对吧？我们看到了那个账户的名称，我们看到了为了什么事情，然后看到了日期，最后还扯到了乌克兰。这事情的严重，我觉得这个严重不在于徐巧芯什么泄密啊，这个他最后被判几年啊，怎样怎样，这个，我们在乎的是，各位看最后去告徐巧芯的是谁？是外交部的条约师，他在跟国际社会讲一件事情，说我们会好好处理这个案子，我们跟国际上做朋友，很多事情台湾跟中华民国的这个处境啊，并不是每次都国对国的。我们就要援助乌克兰，我们不可能中华民国的国库啊拨一笔钱给乌克兰的国库，不可能。那没有邦交，国家跟国家没办法汇钱，那只好透过一些所谓的非政府组织、非盈利组织，请他们去协助。那因为乌克兰正在打仗，我们要援助乌东的这个医疗，好、哦，那因为捷克跟乌克兰很好很熟，我们跟捷克有管道，我们就请捷克的一个非盈利组织。我仔细分析一下那个组织，那个组织有点像台湾叫做医界联盟，就他们经常去争取 WHO、WHA， 跟就是说
有一点官方的这个拜托他们去协助好的这个单位、嗯、所以我们就跟这个单位来合作，那请他们把这个跟医疗有关的这些事情呢来协助乌克兰，这本来是好事，台湾在很多外交上都采取这种策略，那结果现在徐小新把这事情弄出来之后啊，以后这些单位不敢跟我们合作、欸、就是我们在找捷克请捷克帮忙的时候，捷克说哎呦 我们跟你们签这个，你还把我们的这个组织啊，我们是用哪一个组织钱跑去哪一个账户，哎、欸、你们都会公开、欸、嗯，以后没有人敢跟台湾做朋友、嗯、所以这一次外交部在乎的 是这件事情，所以他们是条约师去告的啊，去告，那要跟国际社会讲说这种事情我们在乎，我们会好好处理，嗯，请世界各国的这些非政府组织非盈利组织大家放心啊，我们不会放任这一个事情发生。那至于徐小新他有没有触犯刑法或者触犯国家的机密或者是泄密，他认为他没有，对，他这几天也强调他没有，有没有不是你说的、啊、有没有是认定这个是不是机密的那个单位说的啦、啊、嗯，我认为是机密啊，我承办人认为是机密，我请示我的长官，盖了国家的官房，盖了这个部会的官房，盖出去叫机密，它就是机密。你不能收到的人看完说这不是机密，那我为什么人家要盖一个密？那个信封上总共有五个写密的位置、欸，像昨天庄瑞雄委员拿出来，他收到一个写密的密，然后就前后左右，只要这信封只要粘贴的地方啊，通通都要盖。那国家相信立法委员看到之后不会对外讲，可是徐小新现在做这个事、嗯、可是小新有没有发现没有国民党立委敢跳出来说我这里也一份给大家看，嗯，没有，嗯，他们只敢说啊、哦、这个徐小新基于职权，连蒋万安说基于职权的问责，你意思是说其实拿到这样的文件资料不只是徐小新，人家为什么不公布，是不是那一份文件113个人都有收到、欸、不是只有徐小新，国民党的立委为什么不公布？你说徐小新年纪比较轻，刚做立委搞不清楚，那赖世宝呢？赖世宝做很久了吧？那赖世宝，你把你手上那一份你拿出来，赖世宝不敢啊，因为他们都知道嘛。嗯，将军也知道，我们当过军工教都知道啊。下面的人签了一个密上来，我们最好是什么？嗯、最好是不要看，不要给我看、嗯，不要送到我这里来，因为看过密的。都不能讲、欸、很多人是我们生活中很多经验是知道秘密不能讲是多痛苦的事情，尤其将军他们军方的就会经常看到这种秘密的东西，看完就忘了嘛，嗯，那最好不要让我看嘛，这个逻辑上应该是这样，嗯，可是怎么会有人拿到这个机密文件、嗯、然后拿出来给大家看，嗯，这个我是无法理解他的这一个逻辑啦、哦、那其他国民党的立委也不敢跟上来，就代表徐小新走错，所以明知不可为而为之，如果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话，来，这个徐小新是什么样一个心态呢？就是犯错的人喊他没犯错，他喊犯错是这个机密核定的太腐烂，这有这种人吗？就你犯错了嘛、嗯、你说我看到我公告我在媒体前面揭露了这是密件，这是行为，这是泄密行为，已经达到了。昨天好像听说徐小新还在某个受访的时候讲说，没有啊，我讲的内容吴钊燮都已经说了，可是吴钊燮有把那一份机密文件揭露在媒体的前面吗？不能揭露嘛，不能揭露，为什么？我们常讲口说无凭，是，你是口述转述精准与否，这个是一个问号嘛，可是你是把整份公文直接让媒体来拍，嗯，这就是泄密行为啊，嗯，毫无质疑，这就是泄密行为。那我讲哈，机密等级的定不是高兴定机密就机密，是每一份密等的文件定，第一个要召开保密的安全会议，对，大家来各业管单位决定这一份是定在密机密极机密还是绝对机密。那这个定的标准，我告诉大家，按照国家机密保护法核定的很明白、嗯、就是泄露以后足以危害国家利益，这就是密等以上。那这种密等以上的公文，它会为什么会要盖四个以上的这个机密条封然后才来，这表示从接收的人，你不是当事人，你不能猜。如果是徐小新授权他的助理来拆封的话、嗯、他的助理授权前他必须要做保密协定，因为这份文是给徐小新委员的，不是给他助理的，他助理是不能看的。嗯，我们以前在军中接受到机密等级的公文封，我是承办人，
我要接封之前先要签一个机密等级，然后我的公文封不是一般的公文夹，那是一个黄色的有拉链的，要上锁，上锁那个锁哈，我在公文传递的过程中，这些传公文的这些人员他是不能看的，因为你上锁，那是到了当事要核定的长官的时候，长官才有那个对号锁的密码，他才能打开。打开他批示完毕之后，他再锁回去，再还给我，我打开。所以说机密等级中间看到的大概两个人，最多三个人，那这三个人都要经过保密切结。而徐小新他是受文者，就是今天外交部所寄发的这份公文，徐小新是受文者，受文者就有保密的义务，这是保密的义务。那你如果不保密，你就不没有资格看这份机密公文。那这份机密公文其实危害到哪？大家说没有什么啊，就是一份公文而已。第一个关键字捷克出现，捷克出现了，是援助乌克兰为什么出现捷克的关键字？你说这个吴钊燮都讲过，大家都说过，那都属于臆测，那没有公文白纸黑字，而这一份公文是你白纸黑字写出来，是捷克。就等于说中华民国援助乌克兰是经过捷克的某些组织，他连这个组织的账号都公布了。这很可怕，这非常可怕。为什么说可怕呢？我们曾经军中有过这么一件事，就是我们以前军中买的所有的军事装备都是透过这个美国，就是跟美国采军购的这个管道。后来有一次，因为有些管道美国没有办法卖给我们，因为大家知道其实台湾的军售是很困难的，我买不到怎么办？我们寻商维的系统，我不走军购，我走商购，我找了一个拖车头，跟美军的拖车头差不多，但是呢它不是军规的，它是商规，可是经过我们测验还有了解之后，它的性能跟军规几乎一样，所以我们就透过了商务找了一家公司委托他跟这家国外的公司来买这个拖车头，那买回来之后呢，是由这家公司再卖给军方，等于说过一水。那这件事情在当年就被揭发，被揭露之后，对方就不卖我们了。对方说我卖给你是去拖水泥管，是去拖重机械，你怎么可以拿去拖飞弹？那为什么他不卖我们？有钱赚为什么不赚？因为中国啊，中国就打压这家厂商啊，说你如果敢把你的拖车头卖给台湾，我告诉你，以后中国所有的生意都不要想做。那你想想看，这家拖车头的公司，他卖给台湾了不起卖20辆、50辆，中国可能他的销售量是上千辆，甚至上万辆。他不可能因小失大嘛。所以这个事件，就是因为当年的泄密造成我买不到，那一拖就拖了好多年。那你想想看，这个泄露的人可不可恶？如果他跟徐小新想法是一样，我没什么啊，我只是泄露了哪一个国家而已啊，我只是泄露了哪一个账户而已啊，这有什么泄密，这有什么了不起？那大家就知道为什么这份公文会列为密的，就是非相关人员不得看，看的人必须具备保密素养。因为国会的议员可能在政治立场上有不一样，可是外交部相信对于国家的忠诚都是一样的，因为每一个立法委员包含我们市议员就职之前一定要宣誓忠于国家。那么徐小新他这一个无心也好，故意也好，他这个揭露让全世界的媒体他不需要透过情报收集，让中国的这些情治特工人员他不需要透过共谍去取得资料，他可以在公开的新闻上直接拿到中华民国援助乌克兰是透过捷克的哪一个公司的账户，那这家公司不就倒霉了？这家公司以后如果他还要做中国的生意，那他要不退缩啊？那台湾这笔钱我不能收，我就断掉了。那么乌克兰会不会因为这个状况而失去了台湾重要关键物资还有药物的援助？那这个对于乌克兰、对于捷克、对于台湾的信任感会降低耶，会大幅降低。我不敢跟你谈这个事了。谈这个事情，你都把它揭露在这个新闻之中，我们以后没有秘密可言嘛？那么外交的处境会更加困难。所以国会议员是找出问题，做内部的研商，让机制更完善，而不是找出了关键的问题，让敌人知道，让我们的外交处境更艰难。这就是泄密啊！所以说徐小新说我要泄密，对不对？大家都讲得这么严重，对，不是这么严重，真的很严重，只是你觉得不严重。常常就是无心之过或者是刻意泄露，
造成国家重大利益的危害，这就是泄密。所以我觉得徐小新也不用凹了，真的泄密了。现在国这个，我相信外交部对于捷克的相关的措施一定在做重新的规划，这条路不能走了，嗯，重新走一条新的路，因为这条路被你断了嘛。是。那徐小新断一次，你每一次我发公文跟你说明，因为一川讲了、啊，相关的外交重大政策一定要跟所有的立法人说明。我跟你说一次，你谢一次；我说一次，你谢一次。以后外交部不用做外交了，外交部要找多少管道才能补足这个状况？所以我说，一个保密素养，人家讲吼，一次泄露全军覆没。那徐小新泄露是一份公文呢、欸，那一份公文泄露，整个外交部常年的努力全部白费，要重新布线。所以其实我比较震惊的是说，身为一个立法委员，你怎么可能可以没有专业到这种程度？你怎么可以不负责任问政到这种程度？你打着言论免责权，错咯，他这个接受媒体的访问的空间完全不在国会言论免责权的一个范围。所以一川，我想请教的是说，你知道我们接触过在援助乌克兰，我们的物资跟我们的金援其实是非常非常的辛苦，民众的热情第一时间没有办法送到乌克兰的前线。我看到我有几个朋友曾经访问过一个吕子豪先生，一跌桃园中立哈，一跌斗地吧，一斗地吧，一套餐两三点，开始一去款几工诶，啊斗地吧，卖地吧，一个月差不多40,000+。结果呢，他自己去当志愿军，他志愿军到前线去，然后呢，这个里头他在受训，他有非常多急需要的物资，包括医疗，包括甚至在当地他发现需要钢盔，一卡点为求救给这个第一名店的创办人王一郎董事长，就好的文化协会的董事长，你知道这个董事长第一时间呢，赶快他买了大量大量的物资，包括那个钢盔，还有防弹衣。对，防弹，你知道怎么送吗？要辗转送到波兰，然后波兰转到边境，这一些急需的我们台湾的孩子，来自于各世界各国的志愿军呢，他要辗转，他人可能是在乌东，他可能是在基辅，他可能是在刚好核电厂四周围，全部在第一线，他们要真的是费尽千辛万苦到波兰边境拿下这些物资，这代表什么？我们跟乌克兰没有邦交关系，我们即使要进行各方面人道援助都非常困难。那波兰也很敏感，波兰虽然他的立场，他援助了大量的一个难民，所以现在你可以看到这样的一个，又是捷克，又是这个立陶宛。我说这个徐小新，你看到这样的文件，你一定知道你揭露之后所引发的国际外交上的泄密罪是免不了的，他会完全没有这方面的尝试吗？来，所以我才说为什么这一次外交部出动的不是大律师哦，他出动的是条约师。条约师，对，对，就是说他是在跟国际社会讲。刚刚小金姐讲的，我们现在都是用想了，就是说我们要援助，然后先送到波兰、送到那个边境，送到乌克兰，又送到乌东，是我们都在用想的。那请问你怎么送到波兰吗、用寄的吗？是用邮局吗？是寄国际快捷？那不可能嘛、波兰那里要人帮忙接嘛、那接了之后他怎么运嘛？那个帮忙接跟运的那个人要被信任嘛？那个都是民间力量的。你刚提到那个王一郎董事长，是他就是有这种民间的力量嘛？民间去协作，可能是公司对公司，也可能当地的一个某某协会。那这一些都很有可能在一次的事件全部曝光。那全部曝光，搞不好这些公司跟这些协会也有在跟中国做生意，他们也有可能跟俄罗斯做生意。都有可能，可他们在这个事件上是在协助台湾或协助这些民间的单位，可是这条线一出现就全部都破了，那破了就全部重来。就我们现在你如果是捷克政府，捷克之前议长还来台湾吗？就捷克的议会，他们的国会议长也问说，你们台湾怎么会这样子，就没有江湖道义。好，那接下来我们是捷克这条线断了，那接下来我们要找哪一个国家的哪一个民间组织、非营利组织、非政府组织来协助我们这个困难？那徐小新，你说他知不知道？我觉得他在处理的是第一个，但把他自己
现在出现的这些争议转移一下焦点，让我们去讨论这个。是，可是他选择错了战场了、啊。是，他选了这一个跟国家机密有关的这个战场，嗯，是绝对的错误。他今天可以去谈别的事情啊，就谈台湾的内政什么事情转移。可是他拿那种国际上的这个事情了，我举一个例子嘛，我们台湾跟美国的国会，美国国会的参众两院的议员，他们的议长什么什么，不管怎么样来到台湾，这个是打电话他们就来的吗？当然不是嘛，台湾要请这些国会议员来，国会议员他们自己付钱来吗？他们坐着他们国家的飞机来，他们不是经常坐是国家的飞机来吗？那国家的飞机来谁付钱？那他们为什么要来？嗯，那他们来带来什么讯息？帮美国政府、帮拜登带什么讯息来？我们请他们带什么讯息回去？这个不用有人居间协调吗？可是，譬如我们的驻美代表处可能很敏感啊。我们驻美代表处要走进那个这个参众两院，这个有些时候很敏感嘛。但就透过一些其他的管道，也许是一场的参会，也许是其他的什么这个非政府的会议。这个时候大家交流一下，然后互相协助，这种线都不能够被破解的，一破解我们什么都没了、那徐小新现在捅了这件事情，我为什么一直讲国民党的这些资深立委不敢跳出来？因为这些事情马英九当时也都在做啊，之前的李总统一定也都在做啊，在之前的蒋经国的时代，这些搞这些为了跟中国能够大家彼此有不同的管道，不然我们为什么有二鬼外交、三鬼外交？为什么我们有民主基金会？嗯，那民主基金会之前传出来的这个民主基金会，韩国也现在当董事长任命，民主基金会不就是透过这些民间的组织在做我们的外交吗？那我也很担心啊，以后民主基金会这些做这些外交跟国际的这些团体大家互相帮忙的时候，会不会有一天这错误的计划民主基金会？韩国也全部把它公布、他公布说我们跟国际合作的这些他们的单位是谁、蔡英文总统这八年是谁、你觉得不可能吗？我觉得很有可能，好可怕，我觉得很担心、为什么当时王金平院长就立法院要搞这个民主基金会，就很多事情外交部长没办法去嘛，就明明知道那里我们可以去，可是我们就去不了、那去不了你只能透过民间组织去，我们在现在在国际上很多的这种团体、这个组织，我们去都是透过民间组织的，有时候名字叫什么中华台北，有时候叫什么，都已经委曲求全了。那结果我们去到那里要开会，要怎么样，要跟人家沟通，譬如有一个很大的这个论坛都有个别的这种个别小厂的这种会议，那我们现在要找一个国家谈经贸，谈什么啊？那你要谈经贸，要不要人穿针引线？要不要人去协助？那这些协助可能是一个协会，一个非政府非盈利的组织，他们为了一个公共的议题啊，比如说为了海洋的保育，比如说我们台湾要长海洋保育，那这个海洋保育因为又涉及到中国的渔权，涉及日本，涉及菲律宾大家的渔权，那你要不要找一个跟这种海洋保育的协会组织，国际性的大家来磋商嘛？那这种有时候不是政府对政府，这没办法，比如说我们的这个海巡署没办法跟人家谈，那就要透过这种 NGO 组织大家来谈，那你现在这种东西会一个一个被破掉啊。医生你谈这个哈，令人动容，我们的处境在我们的过程里头是怎么样费尽千辛万苦，尤其是第一线的人员轻轻松松一个立委的问政就摧毁的这一切，真的不令人心痛吗？不止心痛哈，我觉得这一点针对立法委员，我觉得这一次是给全国人民上了一堂课，不是他敢冲敢拼敢爆就是好立委，人家讲哈，你要当导演，不是歌而优则演，演而优则导，你根本没有歌过没有演过，你就直接当了导演，你会让演员很错愕，你有没有演过、我没演过戏，我念的书导演就是这样的，我念的书就是这样的，所以书里面找不到经验，书里面找不到过程，书里面找不到能够对国家有利的事，他只是针对他自己，所以年轻人做法就是我喜欢什么不可以，我的群众喜欢什么不可以，我的支持者喜欢什么不可以，纵使你们骂我，纵使你们说我泄密，我的支持者开心啊，我的支持者觉得我做得好啊，我就是做得好，不对，很多事情不是你的人支持你就可以做，全国都觉得最好免税就免税了吗？
对不对？全国觉得说以后做捷运不要钱，就不要钱了吗？全国的觉得说把前二十名的首富的钱分一分，分给全国人民就可以分了吗？所以很多事情不是多数暴力，更不是你的支持者给你的勇气，要合法。那我在讲徐小新这件事情比较严重在哪里？就是如果你到了法院或到了进了法庭，你说我没泄密，法官不能够去鉴定这份资料是不是密的，法官没有权。法官自己很清楚，按照国家机密保护法，法官不能说啊，这算什么泄密嘛？你为什么告他？没有，法官无此权。就算今天所给的是一份文头，上面标述着保密区分，保密期限到130年几月几日止，只要你在保密解密之前，这一份公文哪算是一张白纸，上面什么都没写，只有保密区分，你泄露了就是密，因为决定这份公文是不是机密，有没有密等，是承办单位，是外交部。所以今天外交部今天如果说我今天给你一张纸，上面没有任何保密的区分，没有任何保密等级，是你如果拿去公布，外交部说这是密，外交部打不赢，外交部绝对打不赢这个官司。可是今天外交部给你是用机密等级的公文封，封好打开流水号，里面每一份立法委员的流水号不一样，就是要做责任区分，然后保密等级解密时间写得清清楚楚，你还把这一份公文拿去揭露，这就是泄密。那如果今天徐小新这件事就这么不了了之了，中华民国的整个保密的制度崩溃，保密制度崩溃以后，汉光演习开完会之后，汉光演习所有参与的记者，或是参与，因为有些记者进去他去听，他要写保密等级的，你出来这不能公布，文头不能公布，有很多与会的官兵，他是义务役的官兵，现在都有一年的义务役官兵啊，他如果做测录、做茶水、做相关的这些勤务，他听到了，他出来都可以讲。那人家说，那你就是泄密，我要用国家机密保护法来判这些阿兵哥或是这些记者，就可以拿出徐小新的这个判例来讲，立法委员当众公布标示密等的文件都没罪了，都不起诉了，为什么起诉我？哇，那如果这几个判例出来以后，中国开心了，国台办开心了，所有对台统战的开心了，不需要共谍了啦，不需要共谍了，共谍我有交付，有对价，还有这个被判刑的可能，不用共谍，我直接揭露，是我直接在直播揭露，为什么徐小新都可以，为什么我不可以？所以我才说这一次为什么外交部要坚持到底，只要外交部没有退缩说啊，这份不算机密，我坚持这就是密等的公文，徐小新他一定要被判刑，一定要被判刑，因为这件事情如果不判刑，影响很大，不可能出现普通公的法院最后判无罪。你觉得很难？讲一个重点，对，法官啊，法官没办法认定他是不是机密嘛？是，他必须征询行政机关业管单位，对不对？谁主管机关？对 ，OK。那至于他被弄成机密适不适合，那是另外一件事。对，但是法官找来这个行政的官员说，你们当时这个是机密，确定吗？是啊、哦，那这个核定的程序都没有问题，确定吗？你们给立法员的时候有没有告知他这是机密吗？这程序全部完成吗？那这就不是能开玩笑了、啊，不是说那个法官说，我看完我也不觉得这是机密、你法官权力没那么大，无权。那我回到说，谁核定这个机密的，你就要问他、啊。法官到时候会确认这是不是一份机密的文件。如果法官也找了这个行政的部门来说 是，那就是法官没有自己裁量的空间、说这不是啦。我非常谢谢两位点出今天这个事情里头很重要的精髓哦，因为这两天我心里感触非常的深，就是说国会在三党不过半之后竟然呈现这样的一个样貌，那也包括我们的法院，难道都是看颜色在办案吗？我会这样子有感慨，是说徐小新他先前有100万元的这个案子，100万元这么难查吗？柯文哲的三大案，请问一下，这些重大的案件里头，为什么没有搜、没有查？包括了他的太太的账户，包括了新竹他的爸爸妈妈老家，我讲的没有针对个案，这是一个办案的基本原则。如果你要在很短的时间之内让这个案子水落石出的话，检警调都必须要积极作为。而现在徐小新所涉及这个外交机密的案件，如果法院最后还是告诉我们这是无罪，看起来我们的法院
是有问题的哦。如果法院是有问题的哦。如果徐小欣这个案子被判无罪或是不起诉、嗯，是太多案子可以翻案了。哦，可以翻案，可以翻案，因为你的判例出来了嘛。是、哦，你的判例出来了。真的。那之前因为泄露国家机密，不得了了，哇，都可以翻案哦。哦，很多人因为泄密被关在牢里面，现在都有，是全部可以翻案，是没有共谍了，嗯，也没有泄密的问题了，是因为立法委员这个案子判案啊。这个案子如果判下来之后，很多因为泄密而在牢狱里面服牢狱之人、嗯，他全部可以请律师来翻案，全部翻案，翻案完以后还有一件事哦，国家赔偿法要出来了，我冤狱啊，我是冤狱啊，哇，不得了了。对，只有立法委员可以拿出，而且这个事情很重要的就是，外交部不是事后标注密等，是直接密等给你哦、嗯，这不是事后再去改的，没有陷害的问题。一百多个立法委员，人人收到的都是一样的机密等级、嗯，而只有你拿出来公告。那如果你拿出来公告开记者会，最后无罪，我告诉大家，这法院你要承受得住哦。所有当时因为泄露机密、违反国家机密保护法或是公务秘密法的人，嗯、是所有人都可以翻案、嗯，不管他被关一年、两年、三年，还在服牢狱的人，全部都要申请国家赔偿。嗯，因为我冤狱啊，是我的状况跟徐小欣一模一样，为什么他可以，我不可以？嗯。法律之前人人平等嘛，不能因为他是立委所以有所优惠嘛，所以这些当年因为泄密入狱军人最多，我知道军人最多，是所有军人还因此而失去了工作，因为他被关了就退伍了、嗯、就被强行退伍，没有退休俸、嗯、没有任何退伍军人的福利、嗯、这些人出来之后全部可以打诉讼，要求法院依据徐小欣这案让我翻案、嗯、然后这十年二十年对我的冤狱还有对我的工作上的损失全部要国家赔偿，嗯，我觉得法院要慎思啊，是，因为我们是个有法治的国家。这个其实将军讲这个哈、哦，嗯，说有没有陷害，有没有陷害那个收件的人嘛、哦？将军讲说他们军方是黄色的、哦、然后有上锁头，我们在工作机关，我们都是黄色的，我们光那个密封啊，就我要打开的时候，我要注明我几月几号几点几分打开哦、嗯，然后我看完以后，因为我们要传阅好几层，比如说这有一个大的案子的评选，那要签到市长。我看完那个名单以后，我封起来的时候，我要在上面盖章，说我是几月几要几点几分盖的章，然后再往下一关传呢、欸嗯。我第一次弄那一个黄色公文封的时候，吓死了！就你不能搞错任何一个环节、欸，就你完全不能弄错。刚将军讲，那军方很多是搞不好他搞不清楚的，有些人搞不清楚，然后就不小心泄密了。但是军方认定就是你就是泄密，你没有什么理由、嗯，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故意的？是徐小欣这个已经是故意了，徐小欣这没有不知道。如果他是不知道，他这几天的表现不是这样，嗯、因为他知道，然后还故意。第二个，徐小欣收到那公文封啊，他不是一般的公文封哦，他在那个公文封的外面盖了四五个密，就写一个密，所以你办公室收到的时候会收到一个密。我再重复一遍，我们以前看到黄色公文封啊。都很紧张，第二就问助理说：“我可不可以不要看？可不可以不要给我看？”是，徐小欣不会被陷害。如果说你是一般的公文封，打开来以后在左上角看到密，你吓到，或者是你没注意到，那就有可能哦，你没注意到。可是是那一个信封，你要拆，你包括你要把它拆开的那个封的那个地方都盖了一个密，嗯，所以你拆之前你一定就看到了，那你还发泄了？即使公文封有标示在里面，你看到的内容，你有尝试判断，这个就是机密啊。密等公文有机密等级的公文，收发都不一样，收发都不一样。一般的公文，它可能一次来一叠放这边，那密集的公文会分开，嗯，然后要办公室负责收发的这个不管是助理还是秘书，是，他要登记流水号抄录，什么时候到的，什么时候收的，嗯，因为传递的人也有责任啊，我传递给你了，现在责任厘清，我给你了，对，到你了，对对，到你了，密等的传递等级是不一样的，嗯嗯，所以徐小欣，你不要说你不知道，因为你是新的立法委员，可是立法委员办公室里面这些很多助理都是老手，对，他的流水号登记、抄录、转传、传递都有一定的规矩，是，那只是到了你徐小欣手上，你把它公布，而且徐小欣绝对知道这是密件，如果不是密件，他为什么贴那么多遮盖？嗯嗯，这表示他知道这是密件嘛？是，否则干嘛要遮盖？你知道他应该知道逮起多少条了哈？昨天的记者会里头，他已经开始去秀出，没有啊，这个都是外交巴拉巴拉巴拉他们自己头提供的资讯啊。其实地沟倒菜都，观众朋友，你就要比照一下，你就知道他泄露的程度有多么严重。但是我也觉得非常的好奇啊，因为
国民党的所有立法委员这一场记者会，如果你们认为这是一个惊爆性，可以打趴民进党，他们的外交如此的丑陋，在这个招标当中怎么样进行绑标，理当一字排开，应该有重量级的立法委员追随他开记者会的国民党的只有一个人，那个叫做洪孟楷，洪孟楷就只有他。对，我不知道洪孟楷你到底在追随什么？那么听说现在国民党内也宣布徐巧芯化，徐巧芯们还真的非常多，因为他过去呢，他透过了造谣衍生成很多事件的罗生门，现在最新的造谣的手法来了，叫道听途说啊，我听说，天哪，我听说，所以我觉得王定宇讲的非常好啊，你听说，你听说，你怎么没有听说你的姑姑跟姑丈在？当诈骗集团呢？我们也是，你这么会听说，你消息应该很灵通啊。我们也是民意代表，你也是民意代表，民意代表会接受到很多的爆料。是。那么接受到爆料的时候，第一件事查证，查证消息来源是谁？查证。你等一下，好，来，我们先回应一下线上，现在几乎爆棚了哈。来，我们跟 Dr. Song 哈，他是用简体字，你是来自于中国，感觉来自于中国或者是马来西亚。他说，Dr. Song 说，一看到徐巧芯。林涛就让我想到50年前的文革，这些人很可怕，会毁掉台湾。徐巧芯就是文革中的红卫兵，不懂台湾人会选出这样的一个战狼红卫兵当立委，他真的想不通。来，林鼎说，去年捷克跟台湾也有合作，一年一次，为什么去年没有 KMT 的人去质疑金流呢？张阿松说，九百星利用民主打败民主，真的是非常可恶哦。来 ，Shelly B 说，犯错又没有悔改的态度，只有加重惩罚才可以杜绝这样的行为发生。我们看到 Joe Perry 说，中东欧十数年来的外交努力因大饼脸的泄密毁于一旦，罪大恶极。好，地人在说，马文君都没事咯，徐巧芯怎么会有事呢？两两包说，司法那边呢，现在高阶的那些人很多都是党国时代的余毒啊。两两包，你的想法跟我一样吗？这司法是怎样全部生生慢都不办？等一下我们来回顾一下，最近众多的案件都呈现，2022到现在许多的案件都是这样子哦。梁梁包跟我跟小君姐反而是有感哦。来，卢华说，九百星是故意的，国民党根本不怕，他们吃定台湾整个法界。惠利，我们的扳手说，台湾的外交处境如此艰辛，徐巧芯还提油救火呢。来，史莱姆，外交部提告也是用最低的刑责，哎，真是暖心又不失大体。我们看到，HAAW 要小心国民民众立委，台湾在美国制造的 F-16 有部分先移交乌克兰使用，这个要列为极机密。张家元说，马文君泄密案到现在有严办吗？每一次都雷声大雨点小，久而久之认为国家就是在玩假球。丁告诉我们说，这还要等人家提告，就应该主动收押，快速侦办了。嘎迪郎说，北检加油啊，办不出来由南检来办，可以这样子哦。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看一下 WONG， 来，这个汪汪哦，小心妹妹背后有大陆国民党跟祖国共共产党撑腰，她在怕什么呢？来回应一下现场这么热烈的观众朋友来看待这个事情。 我先讲哦，徐小新跟马文君这两件事件，大家看起来好像是马文君比较严重，可是徐小新犯案明确，因为马文君这份资料他给了韩国，或是他揭露以后，上面国防部并没有在马文君收到的时候就列为机密或是密，没有，他没有嘛，这份文件并没有经过国防部认证机密等级，所以马文君他可以自由行政，是法官一句话就把国防部堵死了，你当时这份文你又没有列为机密，所以马文君拿到他不知道是机密，他可以这样说。那可是徐小芯不一样，他自始至终他取得的公文叫机密公文，那有密等的，那是有密等，那有依法来办理的。那你说这些法官也好，法院也好，来判定来审定，不管法官的政治倾向如何，他最后的底线是依法嘛。那徐小芯如果你拿到是一个白纸，或是一个没有机密等级的公文，道听途说捡到的，你去爆料，你有言论免责权，是你可以这个所谓的用凹的凹过去，可是你拿到的是外交部正式密集公文发给你，你流水号登记之后，你徐小芯拆封拿出来的，
那就是泄密啊。是，所以说如果这个法院判定还说这不起诉，或者是这没有泄密之余，是，请问法院如何来决定这份公文的机密等级？法院不能决定啊。是，那以后机密公文从国防部、外交部各项各部会的公文机密等级交给法院去核，是，由法院来核，嗯，业务单位才能核。我是国防专业，你叫我去核外交、核交通的密集，我不会啊。那义川是交通专业，你叫他来核国防的密集，他也不懂啊。对，术业有专攻嘛。所以法官虽然学识渊博，可是你不是万事通嘛。你要尊重外交专业。那是这次徐小新踩到的线，就是你违法了，而且是非常明确的违法，跟你前面的乌龙爆料、道听途说是不一样。现在你不能凹了，你就踩到线，而且你就在泄密的线的正上方。我看在线上的观众朋友对整个事情是知之甚详哦，比这个不管许九百、许美凤了解的太透彻了。来，阿川，对，就是说，如果是徐小新个人的事务，大家都有这个讨论的空间。是，比如说他去买什么要都更的房子啦、什么早餐店什么什么，然后什么诈骗案、洗钱案，这个可能大家就会相信法院，因为这有时候有一条线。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可是这一条是很明确的、那这一条你说法官，我们的法官不是只有一审啦、我不相信这个过程中一审二审的大家都认定他没事啦，而且台湾激进党也去告了啦，台湾激进党直接告他刑法，那这个外交部告的是另外一条，就说但是他们两边成审的法官会不一样啦，因为他这个外交部告的那个是条约师的，所以那个法官不是一般的法官啦、一般的法官可能也不太懂这一种、这种案子，是、这种因为这种高度专业啦、就是比如说要讲军方的这种、你都搞不清楚军方的等级、搞不清楚外交部的这种等级、你到最后还是要找专家证人啊，找这些来做咨询，所以也不是一般的法官啦、所以大家在期待、再有一点信心啦、就是说跟国家有关的事情就不是见仁见智了，好，这个是很清楚的。那我补充一点、是来将军，如果国民党现在看起来他好像很挺徐小新、我觉得是假挺，是，那都是亲情的挺，他不是实际的挺、如果国民党现在有51个立法委员嘛，五扣掉徐小新还有51个、这51位立法委员包含韩国瑜，他们应该每个人都有收到那一份机密公文，那份密等公文、如果你真的要挺徐小新，每一个人按照徐小新贴黄色纸的位置全部贴好，统一在今天晚上全部po到脸书上，你认为这没犯罪吗？那你剩下的51个国民党籍立法委员全部按照徐小新的做法把公文公布，全部公布表示你实际行动的题、我赌他们不敢，他们绝对不敢、因为除了徐小新以外所有人都知道这样是违反机密保护法的、所以这只是亲情的题、实际的行动不敢做。是，我想请教两位一个问题哦，徐小新造谣啊，如此的造谣，天翻地覆，从市议员造谣到现在立委上位，他的权限更大的，涉及到国家重大的事件，他违反专业之外，其实完全不负责任，这个是一完全违反一个政治道德的一个国会立法委员。但是说真的，我们的立法院就出现这样的立法委员，你们觉得他造谣对谁有利？徐小新这么做到底对谁有利？来，这个川哥来。第一个当然是他自己在博声量啊，这是第一个啊。那这个事情是可以立即，他当立委，那他自己去处理，那个他的手法这样，那就他的选民支持，那也没办法。第二个，其实从这个2月1号立法院的立委上任以后啊，其实有一股氛围，就是说没有台湾内乱了，内乱了哈。内乱当然，比如说去现，就是说国会去做了一些改变，要超越行政权。第二个去做一些想要违宪的事情，好，譬如说这个什么这个要叫总统去国会即问即答，那是总统该被即问即答，还是行政院长该被即问即答？这个跟宪政上有关，宪法上呢，让你在违宪的边缘，在这个内政上啊，透过这些手法，要台湾内乱啊，就台湾的朝野。每天安，你看一般民众每天看立法院，什么司法法制委员会一下子上会，一下子不开会，每天那边大小声，我们怎么会选出这样的一个国会？啊，就让台湾人很失望。那他就是用台湾的民主摧毁台湾的民主，是对谁有利？当然对阿公还有利啊。嗯、各位记得我们这30-40年来，中国曾经讲过一句话吗？就是说如果台湾内部有动乱，
他就可以出兵吧，对吧？我记得我以前受过的教育曾经听过这个哦，就台湾内部有动乱，中国就可以出兵，就是说他在平定他的内乱的感觉。那现在不就是有一点在内乱吗？然后我们每天在讨论国民党这些立委荒腔走板的行径，连什么什么那个什么劳工去，然后前三个月试用期打八折，那又让我们劳资双方又要乱一次。那接下来我要讨论这个跟核能有关，跟我们的电价有关，又要再弄一次，就是让台湾每天都在一个动乱当中，对谁有利？但对中国有利啊，因为他就改天他就说，你们中台湾内部都处理不好，那我身为祖国，我当然可以来帮你处理啊。是，我担心的是这些事。历任的民选总统们，感谢你们把台湾价值一步一步传承下去。我的记者生涯横跨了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蔡英文等四位总统的任期，接着要面临赖清德的新人新政。我和他们一起走过台湾民主化的重要历程，从李登辉推动民主改革，到陈水扁完成政党轮替，再到马英九的两岸交流，以及蔡英文力推改革。赖清德将带领台湾一步步走向更加民主自由的社会，我恭逢其盛。我经历过新闻自由的考验，在威权时期我们噤若寒蝉，在民主化之后我们自由地发声。赖清德时代来了，你准备好了吗？小军长文 Plus 520特别报道，我所认识的台湾总统们，历任总统的台上台下，我有第一手秘辛，敬请准时收看。来，我现在打用我的手机打给黄定宇律师啊，说真的，刚刚川哥讲这个部分，大家其实相对也是非常有感的。现在立法委员是怎么样？国民党很多的立委还是民众的立法委员，你们也不表态，也不投票，也不表决，然后现在呢也不开会，然后不开会也不给你开会，可以是这样子。我们现在打电话给黄帝云律师哈，帝云听得到我声音吗？帝云，可以，小军姐可以。帝云，谢谢你啊，在现场当中有民进党中央政策部的执行长王义川，包括了无党籍桃园市议员、前陆军上将于北辰于将军来到我们现场。大家正在关心的是外交部在援助乌克兰我们的专案所签订的这个密约啊。那因为外交部送到立法院的密集文件的部分内容呢，被指控说哦，这个签订密约呢，间接介入了捷克什么政党政治啊。于是我们看到外交部的条约法律司的副司长哦，许博毅，我看到他昨天带着厚厚的资料到台北地检署告发徐巧芯，他涉及违反这个公务人员，就是他犯下公务人员泄露国防以外的机密罪哦。刚刚于将军跟川哥都认为这个案子的犯案事实非常的明确，很难，徐小新很难逃得过这样的一个罪行，你怎么看呢？确实是因为这个文件是外交部的公务机密，那它上面已经都白纸黑字写个密，如果从徐小新的脸书也看得出来说他揭露了那个文上面就圈了一个密，它里面还有一个解密条件，那解密条件它是用期限来解密，他不是有经过解密的过程序，他却把这个资料对外做公开，所以把机密文件对外中公开这件事情是很明确的，所以外交部的法律师他其实这个有点像是机关移送啊，就是说跑到北检去做告发，当然是一个做说明的一个场合。那其实机关移送的意思是说，因为他是主管机关，对于公务机密的确认，它是由外交部来做进行确认，确认完之后它是公务机密，然后他又徐小新又把它对外做泄露。那目前法院的见解是这样，就是说泄露它不用整份公文都泄露，它只要一部或全部都是属于泄密的范围，所以这是目前的法院见解。所以徐小新去讲到其中的一部分，跟他上面贴了一堆奇怪的那个便条纸，说我有遮住遮挡，这个是没有意义的做法，因为他就算他揭露全部跟揭露一部都是属于泄密，只要这个公文被认定为机密，他泄露就算。那另外一个部分是说，因为他的这个行为是明确的，所以外交部用比较对媒体有机会说明的告发的方式去进行。那一般来说，过去的案件对这种泄密机关移送，就是说主管机关对于这些他们执掌上面的秘密文书，他们看了发现有泄密的情况，他们会直接
因为他们是有权认定这是不是机密的，那主管机关他就会用移送的方式去移到给检方来侦办。那昨天外交部的这个法律师其实是比较用对外做说明的方式到北检用案龄告发，因为机关移送跟这个案龄告发其实是一样的意思。所以徐小新过去在我们在很多人在质疑说啊，他大姑的洗钱或者是诈欺的案件，因为他去解释什么100万的这个定性垫付或者是赠与，这个解释前后说辞不一。那其实这些案子都只是留下疑点，他没有解释清楚，大家还没办法直接说他就是涉及犯罪。但是这一个泄密案件，我认为他转移就是他就算要转移他家人诈欺案件用来转移焦点，真的是完全让自己更面临更严肃的法律上面的责任的追究的问题，真的是这样的明确的犯罪事实，我想在法律责任上面，他大概是难以有任何无罪的空间。嗯哼，你觉得这个距离，如果这个案子距离一审会耗费很长时间吗？如果因为他的泄密的犯罪算是相对单纯，所以检察官侦查通常3个月到半年都有可能在侦结之后起诉。那如果起诉之后一审也大概就是，如果案件相对单纯，3个月到半年也就可以到达一审。那所以时间当然是掌握在检方啦，因为他们在侦查这个案子里面会不会后面还有需要去调取其他的公文。那这个是法律上面层次的意义是说，侦查一个他泄密案件，那他是我看徐小新后面的讲法是说啊，他好像对外交部对他的移送，他完全就也不怕他要继续再爆料。这就是两个层次的问题，就是说如果他继续爆料是内容一样是秘密文书，那目前的泄密罪是一罪一罚。那最有名的例子就是当时黄世明检察总长跑去跟马英九报告侦查中的秘密，然后他被认定为有3次泄密行为，因为一罪一罚，所以他黄世明被判了3次泄密罪，所以他是一罪一罚。如果徐小新继续再爆料是机密相关的内容，那一样是一罪一罚，这后面还是会被侦办。那另外一种是说他只是喊话说我会继续爆料，但是实际上他没有再不敢再拿出机密的内容，那这个会被检方跟以后的法官会认为说这个是属于犯后悔的问题，就是说你被已经被指控犯罪，然后被有权主管机关外交部认为说你是泄密，然后你被告了之后还是这样的态度，那代表犯后毫无悔意，这个是量刑上面应该从重量刑的问题。嗯哼，你觉得他被定罪的几率很高吗？目前看起来是他相对明确的案件，所以几率是高的。OK， 丁律师，我题外话问一个问题啊，这是我观察2022到现在发生非常多重大的社会案件，应该说重大的司法案件，从被认为案情再单纯不过的，就是新竹市长高鸿安诈领助理费，当时包括你，包括周武荣，非常多的律师认为这个案子呢非常单纯，依照过去他们所接触的经验法则，非常快，3个月、半年之内就会定案，就会出现一审，结果办到现在呢，现在4月、5月哦，已经距离在2022年8、9月的时候，快2个月，快2年的时间，非常奇怪，我觉得非常奇怪。然后徐小新这个案子呢，100万也非常单纯，那他的妈妈，婆婆刘妈妈的角色，相对我说类似减掉在查这个案子，更另外就匪夷所思的重大案件就是柯文哲。柯文哲涉及到3大案件，那个金额看起来都非常庞大，不管金华城啦，不管这个星光人寿啦，还有这个台智光啊等等，包括第4个案件大巨蛋，要不要一并去查？可是检调有在搜吗？有在查吗？包括太太的一些账册有做基本的动作吗？检警双方有去加强他的一个所谓的证据的一个补充吗？这些其实我们看不到，我不知道你怎么看。难道检察官现在有颜色吗？司法院完全政治化吗？遇到政治人物所涉及的案件，全面都持保留吗？来，黄帝律师你怎么看？确实刚才举到那个高鸿安的案子，确实会伤害人民对司法的信任，尤其是侦查的效率。因为当时在小兔主任把这个账册公开之后，周刊连载好几期，所以犯罪事实摊在全台湾人民的眼里就很清楚，是说他就是有涉及诈领助理费。那在过去各县市议员其实有类似的情况，几乎县市议员只要有涉及诈领助理费，啊，有去涉及要去跟助理接触，要勾串，或者是有其他的这些灭证的嫌疑的时候，
都会被收押，那唯独就只有高虹安在这个案子里面，第一个是说当时检方拖很久才侦结起诉，然后在里面的强制处分没有采取，说因为高虹安案到后面你看在审判中的笔录就开始陆续有记载说啊，他又要求要什么咖啡去泼咖啡对主机去灭证啊，要求助理去删除不论是从这个陈焕宇主任或者是小杜主任的这些对话的记录笔录里面都有去讲到类似要他们去删手机的对话等等，这个都是属于灭证跟串证的之余，在刑诉法上面过去的所有议员只要涉及到这样的行为全部都收押，但是唯独高虹安是只有当时是600,000交保，那这个是显不相当的，所以社会还是会认为说是不是有这样的差别待遇。但是我还是要肯定台北地院在目前的审理过程里面它是密集审理，因为高虹安他其实试图是要用拖延的方式一下说他要开议会啊，要找各种借口去，是，但是法官并不买单，就法官说你那些借口都不是不来开庭的理由，所以密集审理至少在法官这个阶段他还在密集审理这个过程里面还是积极去面对的，而过去在侦查拖这么久，拖到后来的起诉时间拖太长，同时他在强制处分上面没有声押，这件事情跟其他各县市议员比较起来就有差别待遇，这是确实会伤害人民对司法的这个信任。那另外一个是说，那你柯文哲的，对，你觉得柯文哲呢？减掉办案是该怎么办就怎么办吗？有这样子办法吗？现在的办法在办什么？看起来是说，以北市科跟这个金华城两个案子，可能是最近才被广受讨论，所以我看北检他也说，因为有人告发他分案，那他是指挥的不是调查站，而是廉政署。那廉政署过去是有一些绩效的啦，他在侦查犯罪的过程里面有，林芝妙案他就不是调查站办出来的，他是廉政署办的，所以其实廉政署他应该是，因为是比较新成立的，速摊组织，所以就我对他们的了解是，他们其实很有业绩上的压力，所以他们很希望可以做出绩效，所以在如果以北市科跟金华城的案子来看，金华城是因为有监察院已经通过纠正案文，那这个纠正案文其实是公文书的制作，里面特别指出里面容积率可以用巧立名目，就过去没有这种奖励方式，然后让他拿到840%，那所以监察院认为有违失，我想在这个基础之下要去做进一步的侦查是相对比较，因为已经有调查的基础，有公家机关调查的基础，会相对比较容易。那在这个北市科的部分，是因为柯文哲当时去试图去解释说，这个不是因为社会去质疑星光嘛，因为星光跟他的关系就是当他的里面的人当他的副手，然后也当时是他不分区的立委，民众党的不分区立委，所以质疑是不是关系比较近，所以说你是不是在这个 T17、18去让利给这个星光？是。那柯文哲解释说，他有两家潜在的可能投标的厂商，所以他意思是这个事情还是公平程序。那没想到会被元大打脸嘛？因为元大发声明说，我根本没有参加北市科。那就回到说，为什么会只剩下一家厂商？那柯文哲为什么在那边讲话会被打脸？那这都是未来检调去查清楚，是说他有没有图利特定的厂商？那图利罪是这样，就是说不论是金华城或者是北市科。只要是图利罪的法律要件是说，他不需要以本人获得利益，就是说市长他不用获得利益，或者是相关决策者他不用获得利益，他只要违背法令而图他人利益，就构成这个犯罪。那他犯罪的刑度是5年以上有期徒刑。过去北市有很多类似这种公共工程，大型的公共工程，相关的官员被用图利罪来办。举例来讲，大巨蛋案，大巨蛋案，他当时远雄在为什么可以免除营运权利金这件事情？后来经过监察院有39项纠正，那后台北市也有出这个廉政调查，发现说，为什么会突然应该还给市民的营运权利金突然就免除了，才从里面找到说，原来是李树德在一次会议主持上面，他去讲说马市长跟赵腾雄有见面，然后决议免除营运权利金，所以李树德被用图利罪来做起诉，目前一审是重判9年，所以他的在台北市的公共工程里面，不见得他有收到这个厂商的回馈，收到回馈是可能是违背职务收回，那刑责更重，会最重到无期徒刑。那没拿到好处，但是违背明知违背法令而图这个厂商的利益的时候，他的刑度也是5年以上。那李树德一审重判9年，另外一个美和市案也后来也被找到，说那个台北市捷运局的一个处长，这个
去有点像是图利业者，那他没有，当然没有找到他有金流，他收到好处，但是用图利的方式，他也是目前判决定验是判重判十年，然后这个处长已经入监去服刑。了解。所以对于公务机关而言，决策者如果违背法令而图厂商的利益，他一样是属于重刑的犯罪。嗯。谢谢黄帝颖，讲得太清楚太清楚了。谢谢帝颖，来帝颖，谢谢百忙当中呢跟我们见面，谢谢谢谢哦，谢谢，拜拜，谢谢，拜拜，拜拜。哇，这个所以看起来司法机关真的必须要加加油咯。来，刚刚是讲到，来，在于将军这边来，就是其实我讲了徐小欣跟高环这个案子比，他的案子又更单纯，因为当他把这个密有保密等级的这个文件拿出来，那么一亮，那一刻就犯罪了。是，那一刻就犯罪了。嗯，所以他不需要再去做什么查证啊，他没有什么，他是被谁逼迫来亮的，或者是他有什么不慎，他那一刻就犯罪了，那叫现行犯。嗯，那叫现行犯，所以当然比高环的单纯的多。另外，我讲哦，说这个事情被揭露泄密之后，谁最高兴？我先讲为什么当时台湾跟捷克要签的有所谓的不公开的条约。嗯。是不希望谁知道，他不希望两个国家知道，中国跟俄罗斯，他不希望这两个国家知道。嗯，因为捷克在欧洲，他的地理位置，他去得罪一个俄罗斯，他已经扛很大的压力了。嗯，他还要同时去跟中国交恶，这个叫做正义跟实际上的状况来讲，他是有所抵触。可是捷克他选择了站在正义这一方，可站在正义这一方，他顶住了俄罗斯的压力。如果再来中国呢？中国的压力再加进来，对他来讲那是不可承受之痛嘛。嗯，所以当然他要接受台湾相关的援助来转手给乌克兰的时候，他不想让俄罗斯跟中国知道。那可是当这个所谓的不公开的条约被公开了，那你想想看，捷克对于中华民国的外交部他会怎么想？嗯，哎，不是讲好要保密吗？怎么公开了？嗯，那外交部当然不舒服啊。所以这件事情徐小欣觉得没什么，可是我再次强调，外交部后续的所有管道都要改变。这就跟当年我们在做情报工作一样，一条情报的传递线被破了，那是一串全破，那我们要因为这个人被抓，整串要收掉，要重新来布局。所以徐小欣他闯的不是祸，哎，那叫祸国，哎，嗯，那是祸国啊。嗯，整个外交的布局因为他这个无知的举动就破了。那么如果这样子现行犯都可以没事，那说真的，国家机密保护法可以废掉。是，将军讲得太好了。来，这个你知道，在昨天我看到陈建仁院长包括叫吴钊燮都认为，即使这个真的不只是伤害我们的主权跟外交，已经完全踩到法律的一个底线，所以才能外交部昨天不得不到台北地检署去控告徐小欣涉及泄露国家机密。当然徐小欣说他的内容都是外交部来对外公布啦，怎么的解密啦，只以立委没有问证的空间吗？是吗？你们没有合理的问证的空间吗？这是外交部认为这完全都是徐小欣心虚泄责的一个说法。我想请教，其实在他身上包括一个，哇，他摇身一变这两天我们发现他是一个精准的投资家，哎，啊，不止在立法院，我现在看到现在国民党的立法院哦，跟他存一个立法委员叫徐巧芯，跟他一起国民党跟他存一个51席的立法委员存一个跟徐巧芯，然后呢金华城80%的容积率的暴增哦，观众朋友，因为在一个我们的一个我想这个身为曾经担任过交通局长的，就什么叫做容积率，在一块的固定的土地里头，我们兼顾到整个都市的发展，我们有一定的容积率，你可能是100坪的一个基地，但是我容积率可能有200%，我可以拥有200坪的空间去新建，有这样楼地板的一个面积。可是一个不是一个违建的建筑物，也不符合所谓的都更，它可以容积率去奖励到840%。本来如果是100坪是只有392，紧绷啊，你可以到840坪，这中间的利益，那一天我跟许淑华曾经算过一坪给你剩200万，它的利益多达多少呢？从392的容积率到840，足足暴增了116亿元哦，116亿元。啊，现在听说徐小欣嘛，嘟嘟啊后在金华城附近买厝哟，来，可不可以告诉我们，包括了地理位置，你有带来详细地图，对不对？对，来，我用这张图跟各位解释。是，各位回想一下，徐小欣从头到尾没有讲过金华城一个字。
哎，对耶。国民党跟民进党的所有市议员现在都在讲金华城，都在讲他有弊案啊，巴拉巴拉讲一大堆，对不对？徐小新一句话都没讲。请问金华城是谁的选区？就是徐小新。哎，对耶。照道理来说，他应该，而且这个是在检讨柯文哲，对不对？对。徐小新也没讲话，哦，那我们就觉得很奇怪，你为什么针对这个金华城你都不讲话？后来才发现呢，他在做他的财产申报的时候，他的选区耶。各位看啊，他在做财产申报的时候啊，他申报了一笔在叫做松山区的这个西松段的三小段啊，就是用他先生的名字，用1800万左右去买了这个房子。这个房子在哪里呢？这个房子就在金华城的旁边。这个所谓的180米，这个走过去就是2分钟。哦，能温金哦。180米。哦哦，小金姐，这是操场走一半。哦，走一半嘛，我们操场是400公尺嘛，对，你走一半就到了。哦，好，那他买的房子在这里，金华城在这里。然后他的这个老家就那个早餐店其实在这里，哦，所以早餐店跟他的新家金华城正好在中间，所以金华城如果被毁掉了，盖不起来了，那他这两边的房子是没价值的。可是金华城如果起来了，这旁边的房子都是有价值。各位知道这个他买的这个区域啊，这一大块啊，全部大概4层楼到5层楼的房子，每一个房子几乎都超过50年。哦，这么老旧的房子，对一个30几岁的夫妻来说，你不会去买一个50年的房子。而且你去买的时候，你知道他要都更。小金姐，我现在请你去买一个要都更的房子，你要住，你不会想要住，为什么？因为那个为什么他要都更？因为他老旧。嗯，那等着都更呢才价值。他管线可能都出问题了嘛，家里的马桶什么水管都出问题，然后那墙壁可能有壁癌，然后这关钢筋水泥都已经只要一地震就会裂了嘛，哈，嗯，这些就是要都更嘛，危险老旧就要都更。那这个他去买这个干嘛？因为他旁边这个里长啊，他这个里的里长已经去框了一大片要都更，哎，而且徐小菁去买了之后就知道他要都更，哎，哦，那一对年轻的夫妻哦，他们算年轻的，他们都30几岁嘛，他们这个像这个刘彦礼他先生，就是他第一栋房子，哎，第一栋房子去买都更做什么？嗯，第一栋房子年轻的谁不想要买新屋？买预售屋，对不对？嗯，或者是买这个，所以显然是要投资用的，对吗？谁会去买50年的房子？就是要都更嘛。好，那你要都更，因为金华城起来之后啊，假设刚刚这个小金姐跟这个许淑华议员算一坪大概100-200万，假设200万，我们算200万，200万，我算旁边100万就好了。好，100万就好了。他买60万嘛，让他变成100万，变成120万，就2倍啊。不可能，那个地方怎么可能才100万？你看，至少150、180起跳啊，对吧？就是他如果是200，旁边150，150，对不对？嗯，那他买60几啊？他现在买60几嘛？哦，那他才买60几哦？对，他买60几嘛？他买60几？哦，对啊，啊，他买这，他买63.5嘛？哇，那接下来就是因为这个都更，所以他不去讨论金华城镇，而且他。他曾经开过一个说明会，说这个南边这个所谓的台北机场啊，嗯，就这个台铁以前的这个台北机场，对，然后这个围墙是会打掉的。各位看到，哦，这个围墙会打掉，一来这里会有一大片的绿地。嗯，然后他这个地方都更完之后，这个中间是一个绿色的走廊，这是一个大公园。哇，公园的房子是最好的，对，最贵的。小林姐，你如果你买房子面对一个公园，是一大片公园，这里是金华城，这个叫永久动居吧。买房子最想要永久动居嘛，嗯，最好前面是国小，现在已经变，你变成了250万了，对，就一坪变250万，这个是永久动居，欸，然后这一片以后会变成一大片的绿地，欸，所以这里是不是最精华的地方了？然后这个里长就是他长期支持他的，嗯，他们都一起办活动的，然后他，嗯，这个徐巧芯的先生不是有一个什么都更协会的前理事长吗？一直在这个地方开说明会，说我们这里要都更嘛。所以现在就是这样嘛，就是有一个市议员选立委徐小新，他的先生是都更专家，嗯，去买了一个50年以上的都更的房子，嗯，然后旁边是金华城，那这些等着要都更的土地会不会涨？所以徐小新的人设整个被破灭嘛，就是说他本来是什么30岁早餐店的女儿，在不很困难的环境下长大，自己努力读书念了政大。对，那嫁的老公也是念政大，那老公在台中是当研考会主委，这看起来不叫做人生胜利组嘛，是吧？30几岁，可是原来他背后支持他的，包括他的政治现金、建设公司、开发公司，然后现在又去买了这个要都更的这一个房子，这对他来说整个形象是大崩坏，嗯，哦，那他再也不是那个
奋发向上的故事了，而是应该是说他学坏了，他知道这些土地在他的选区里头是可以这样子，然后透过这样的把自己的土地的价值就提高了。这个你不及格呢，人家是这样当民意代表，我早就不及格了，你早就不及格了，跟小军报告我早就不及格了，真的，因为这个状况以前在军中就有，就是顶眷村，嗯，眷村马上要改建军宅，然后去顶了以后很便宜，非常便宜，因为马上要改建了嘛，这些老伯伯就把它顶给你，当时有很多将军就去做这种事，去顶眷村，顶了之后两三年后改建，翻倍赚，可能不止翻倍。赚更多，我当时就拒绝，我不要，我不做这种事，我连军宅都没有，升到将军我没有军宅，欸，我不要，我有说房子是用来住的，我已经有房子了，房子让给没有房子的袍泽去买，这当时我做的，这所有在线上只要认识我的人都知道我没有军宅，那我说徐小新比我厉害，比我聪明，也就是说你说市议员会不会知道都市更新的规划，绝对比一般民众早知道，绝对比一般民众早知道，但是知道以后，你会不会把你知道的这个资讯变成利己的契机？当然可以啊，当然可以啊，只要脸皮够厚啊就可以啊。可是绝大多数的市议员不会干这种事。你说绝大多数市议员不会干这种 事，至少我没做。医生，你也觉得绝大多数的民意代表市议员不会做这种事？不是他这一定会摊嘛？这一定会摊在阳光下。要避嫌啊！没有，他做的很粗鲁。对，就是要避嫌。就是他做很粗鲁，就是说他还用他先生的名字去买。就是有恃无恐了嘛，现在如果喝康波尔打雷仗，不是啊，我就是喜欢住老房子啊，不是你不合，我的经济有限啊，不合常理，不合常理，入手的时间太关键了。入手的时间太关键，对对，也其当时被哈，他是2021，2021买的，2021年，那金华城的案子也，金华城把他整个。不是那颗大球毁掉，然后进行整个改建，也差不多那几时间就在那个附近。对，然后呢，这个是他当选市议员没多久，欸，他当选市议员2018，对啊，2018当选第一届市议员，啊。然后他买的时候，他在买的这一天的前几天，他刚在这个北边这个巴德监理所办了一个说明会，就在说明这个整个的发展状况，欸，然后他在议会也在执行金华城，欸，就执行金华城的开发什么什么跟旁边的这些关系，欸，他试图去影响，就是说让这个金华城跟这一个所谓的台北的这个松山机场，就是修理火车那个地方能够有一个好的串联，然后把这个围墙打开，这些都是他说的。所以容积率暴增，柯文哲的决策同时，这个背后是有一堆帮他撑腰的市议员，就是说我会赶快讲一下这个容积的概念嘛，为什么会有容积，对，我有这个地我要盖20楼30楼，政府为什么管我，很多人会这样问嘛，对，没有办法，因为你盖20楼30楼，你就会以吸引很多的人住在这里，那这里的道路会负荷不了，会塞，这里的国小国中高中的学区就要爆嘛，所以政府就管制这个容积，那政府什么时候给你容积，就是说你太危险了，就是说小巷子公寓小巷子那个路啊，就是两台车都没办法会车，政府说哦你们改建好不好，然后把路弄大一点，然后你们改建，那我给你们容积，你本来呢是这个5层楼，现在可能变10层楼20层楼30层楼多出来，那个是政府给你，但是鼓励你嘛，鼓励你住新房子，然后你那个旧的房子我们就全部打掉，是为了安全，所以为什么我们要都更，就危险跟老旧，老旧是因为地震，哦，那危险有时候是为了救灾，比如这个巷子就5米，消防车进不去。那政府拜托你，这个有点叫拜托你，在奖励你，然后希望你参加这个都更，大家把一大片的地整合起来盖大楼，那让以后大家更安全。路变大，对。那为什么可以盖大楼？就政府放出了容积嘛，就本来是5层楼，现在变成15层楼、20层楼，这是政府的权利。可是金华城这个案子不是，金华城这个案子它根本不危险，也不老旧，它就是一个经营失败的百货公司、购物中心。所以现在才是它是自建的，完全不符合围绕建筑，完全不符合都更，更不用说需要去奖励，根本没有所谓奖励适用的一个条件。所以这里我才刚刚提到说，这几年徐小新对金华城的案子只有称赞，没有说他不好，欸，对，你讲像游淑慧、巨细米仪、蓝绿立法委员都做足了功课，连到选区的立委徐小新，哎，欸，点点点，因为他是整个金华城周遭改建以后的受益者嘛。是，他是受益者啊，他会连带改建嘛，连带改建就旧变新嘛，然后房子就变大嘛，变宽变好嘛，
那其实你说这个容积率的核定，政府对于容积率的核定不是没有上限的哦，法定容积率是225%，这是上限。那你要逾越这个上限，就是柯文哲讲我要奖励容积率，奖励容积率也不是没上限的，它最多就是 1.5 倍，你不能再去增加了。所以你看到全国六都啦，六都在做容积率核定的时候很少超过225%，很难啊，很少啦，就是到上限。那你这个上限会超过就有问题。那徐小清身为一个蜜獾，身为一个专门踢爆的，你2018担任市议员怎么没有金华城这个案子去踢爆？怎么不看到你去踢爆呢？你是蜜獾呢，看到不合理就要咬啊，看到弊端就要打啊，怎么会没有打？而且呢，你还是在周遭对于金华城改建，你还去做了这么多的包含。他说没有了，不是我签的名，是我助理签的名，是不是代理你去的？是，你是市议员，要记得。川哥，谢谢哈，川哥要去民进党中常会，我来看一下，在线上有观众朋友在念给川哥一下做参考哈。来，川哥，这个。看到国民党哈，我看到那个 Segima 说，看到国民党等人这样子卖台回国，真的每天呢气氛难耐呢。然后当然非常谢谢 HIN， 你每个月30杯哈加入会员支持小军姐。他说马文君期间是否起诉，要半年到一年，一审排除是否像新竹市这个贪污这个案件呢，否则要超过2年以上慢慢去等哈。他有这样的一个感觉，包括对。没关系，川哥，你可以慢慢离开，那慢慢离开。我们在线上分享哈，因为川哥要到民党中常会，然后这个于将军再帮我们分享一下。赞赞哥说，台湾人投票看清好吗？看看国民党团这么多泄密台湾的大事，这是祸害台湾。陈景凤说，应该要重罚款件，哦，重罚，哦，应该重罚。他们还在强调是徐小新违法泄密的部分，事实非常明确。好，警凤说不止关更多年，这些钱来自人民的血汗钱，做叛国的内奸，这些领人民的钱应该要追回来。谢谢陈警凤。我们看到 HA 他说法官要为国办案，不要放过泄密卖国的人。以及 HIN 说，九百星还在外交国防委员会，他懂外交国防吗？笑死了。HJR 说，我觉得应该要直接问泽伦斯基有没有收到钱。但丁认为，这种出卖自己国家利益的案件不速办，后面还有更用力出卖国家的卖国贼会层出不穷。虎斑猫，虎斑猫来了，说徐小新的逻辑就是等于密件遮住几个字公开就不是泄露密件了。脱光衣服遮住脸就不是裸体吗？他这个比喻那叫妨害风化。OK， 虎斑猫，你的比喻 也有点 funny 哈。来，惠丽说，徐小新让台湾外交功亏一篑，全民应该要踏伐哈。来，我们看这个香港人汪汪说，台湾人太可怜太天真了，一次次遭到出卖。另外一个王石。张学良、吴三桂，惠丽认为台湾司法要改革，否则犯罪成本太低了。LC 说，蒋万安市长选前为国民党包庇柯文哲，国民党选后翻脸算总账，大搞共产党的清算斗争戏码。凯能说呢，过去都说法院是国民党开的，民进党没清洗，造成现在许多国民党的案子根本没有办法办，实在是痛心了。来，这些线上的观众朋友，来，将军讲的有没有道理？我再强调一件事哦，我们台湾是个民主国家，跟对岸的那个中国是专制国家不一样。如果今天徐小新是在他的祖国中国的话，他就完了，不需经过法律，直接就收押了，这就是专制嘛。那么为什么中国现在对于台湾的做法就是用你的制度来打你的制度？正因为我们是民主法治，我们是民主，但是我们有法治。所以没有办法立刻把徐小新这种现行犯就收押，可是呢，公理公道自在人心。徐小新今天不再是被冤枉，你说之前啊，不管是房子的啦，或者他姐夫的这个洗钱案，那个都是影射嘛，哈，并没有罪证确凿。是，可是今天这件事情，那个泄密，那是毋庸置疑的。拿着一个标示的是密集的资料拿出来直接公告，这就是泄密。如果连这个都不是泄密，那么以后还有什么秘密？没有机密等级啦，不需要机密等级了，所以我才讲，法官如果还要用这种方式说，哎呀，他不知者，他怎么会不知？白纸黑字四个大密件的章盖在上面，你看不懂吗？是，如果你看不懂，说句实话，我真的也没话讲，你是文盲，文盲怎么选立委？
所以我才说徐小新这件事情，连很多亲国民党的这些评论家、评论人、评论员都说这真的完了。这真的麻烦了哦，对，这真的麻烦了，因为那就是一个机密文件嘛。是，我们在以前在国防部有很多机密文件，我们拿到点莫名其妙，这干嘛要列密啊？这干嘛要列密？可它就是密等，就是密等，就要按照机密等级的手法流程来做。你只要泄密了，就是泄密。你哪怕里面你觉得这是非常无聊的内容，可是在于特殊的业管单位，他觉得这是机密，他就是机密。是，所以我说这次徐小新真的是踩到了泄密的红线，也希望台湾的司法真的是，你不只是守护人民的权益，你还要守护国家的尊严与安全。我觉得将军讲的真的非常的好，守护国家的尊严，他很难翻身。那你觉得柯文哲现在所涉及的案件，他这一回脱得了身吗？柯文哲只要遇到了大事，如果可以嘴的，他一定嘴回去；不能嘴的，他就说摊在阳光底下，透明化。那现在一个一个案子透明化，不但没有消除了大家对这三大案的疑虑，现在跳出第四案，甚至还会跳出第五案。所以柯文哲叫欲盖弥彰，他越盖东西会出来的越多。还是按照柯文哲他的自己的讲法，一切透明化，你把所有事情讲清楚、说明白，因为你说的越不明白，越会引人疑窦，会一个案子牵一个案子的跑出来。所以柯文哲现在让我的感觉，他已经对于政治的这个眷恋越来越低了，他只想把最后这一段政治路走完。眷恋越来越低，我觉得他想下船。哦，真的吗？我觉得他想下船。你这个说法，我倒想听听。越来越低了，因为从开始只要是人家讲柯文哲，他一定是嘴回去，对，一定是站回去。现在柯文哲是非常谨慎，甚至不打，而且他慢慢抛露出我是第一代，我是创造民众党的人，第二代希望黄国昌跟黄珊珊接棒，后续希望学姐这些年轻的人接棒，只有。他这么说，对，他讲，他确实这样讲出来，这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他说民众党是需要传承的，所以他已经揭露出来一个讲，他不恋战，因为柯文哲看现在这种状况，他2028无望了，他不想选了，不想选，2028无望了，2026也不见得会赢，所以他与其如此，不如最光荣的一战2024战完了，他就退休。他要把这个战场留给第二代来经营。为什么这么大的转变？这不太像过去的柯文哲的风格。因为说不清楚了，因为以前他是一个政治素人，他可以去检讨。他之所以能够一战成名，是检讨前朝嘛，检讨郝龙斌嘛，检讨马英九嘛，他就是往前检讨。可是现在他做了八年，他有包袱了，变成人家用他的方式来检讨他，他经不起检验，他也说不明白。对，所以他觉得既然如此，干脆我早点下车。这个事情就下车不代表，下车不代表没事。这些重大案件你能够脱身了。对，下车不代表没事，可是下车至少不会一直暴露在镁光灯底下。所以我觉得他现在开始对于这些记者他所说的鲨鱼，他开始闪避了。他不是在喂鲨鱼了，他现在是在躲鲨鱼。所以当柯文哲开始闪躲的时候，我觉得他对于政治这个氛围，他已经要下车了。我真的觉得他想下车了。真的，我觉得将军这一个观察不是没有道理哦。那我在最近得到一个消息了哦，那因为这牵涉到个人的一些隐私，那我来想想看，如果在当事人的同意之下，那我最近在约这相关的一个访问。大家想想看，因为柯文哲见了蔡英文总统，那柯文哲后来很多的心态，他有一阵子其实显得非常的低调。对。然后外界现在都在柯文哲跟黄国昌之间做文章，认为柯文哲怎么可能让黄国昌如此的畅秋？那黄国昌呢，一人想要营造一个民众党，我就是一个党主席。两个人之间的矛盾跟冲突，然后这一种情节一直被外界做文章。可是真正的想法，柯文哲想法，如果以想下车，对，以这个将军今天，这是我比较少数听到比较细腻的一个观察。如果是为真的话，那未来他的走向会是什么？但是回到他的整体的一个案件呢、您认为？这三大案件当中，他的确也面临到脱不了身吗？你觉得？我觉得，你觉得他涉案的程度？我觉得金华城跟那个北市科哈、这两个案子会比台智光更严重。因为这两个案子已经违反，已经严重的违反比例原则了。六都没有人合与这个容积率这么高的。然后这个北市科的部分，你三块地之间不同等级的这个权利金，这个也说不清楚。我觉得连柯文哲自己都说不清楚。然后所有参与的这些市府的官员，
几乎没有一个人愿意出来帮柯文哲扛，没有人愿意出来扛，不是不签名，就是说这个一切按照司法 来处理，没有人愿意帮他扛。市府很多官员都知之甚详，这迟早会出事的，迟早会出事，都没有人愿意帮他扛。所以柯文哲现在发现一件事，当时唯命是从这些官员其实都有留伏笔，每个人都有留伏笔，每个人都有自保的方式。那他不是很聪明吗？我以为他设下了防火线，我以为他跟郝龙斌、跟马英九啊，马英九过去郝龙斌很多的市政案子被挑在阳光下，我以为他在法律的防火线做得天衣无缝。第一届、他第一个四年，柯文哲的确很谨慎，到了第二个四年连任以后，我觉得他的那种做官的样子就出来了，不要惹我生气，这种小事不要来找我。他在公文上就这样批对不对？这几块钱你要管，上亿的钱你不管，这种事情不要惹我生气。当他会批出这种公文的时候，就是表示他已经认为他最大了。当他认为他最大，唯我独尊的时候，很多防御都会放下。所以柯文哲很多的问题都是在第二次连任第二个四年里面发生的。那这第二个四年可能会成为柯文哲最近挥之不去的噩梦，因为他发现公务员并不笨，每一个人当时对你唯命是从，事实上每一个人都有留后路。你认为未来他怎么样？黄国昌，拼命在立法院进行他的一个表演的戏码，拼命跑立法院。未来的柯文哲会拼命跑法院吗？我觉得柯文哲跑法院是避免不了的啦。他在跑法院之前，现在台北市议会对他的这个所谓的约询，他先要扛住这一步，是因为他已经不是市长了。而且呢，蓝绿对他都是磨刀霍霍，要追出真相。那么柯文哲如果连议会的这个所谓的约询都扛不住，后续法院的这么多的疲劳轰炸，我觉得依照柯文哲的个性，不难免会自己爆出什么惊人的新闻。那他怎么？你的八年执政留下这么多的不止烂摊子，甚至违法的事实，都已经是被告了。你的八年是这样子，你有脸去检讨蔡英文的八年的政策跳票？据说519要带领小草跟黄国昌游行抗议，到什么总统府，到民进中央党部，你怎么看？我觉得这与其说是游行，不如是说黄国昌驾着柯文哲去游街啊，要游街示众。每个人看到柯文哲，谁会问蔡英文这八年做了什么？谁会问政府最近做了什么？都在问你的弊案啊。所以柯文哲这个游行是柯文哲的游街啊，游街示众。每个记者、每一个人都在问柯文哲。柯文哲是一个内心这种防御力很弱的人，他会在意人家的眼光，他会在意人家心里想什么，他会在意人家到底怎么看我。所以我为什么说柯文哲想下车，他的这个519的游行，与其说是呛瞎柯文哲，不如说让柯文哲与其说是呛瞎蔡英文，不如说是柯文哲让自己露在阳光下，让所有台北市民对他过去八年的种种来一个总体检。游街示众，我觉得是游街，不是游行。是，哇，谢谢于将军，也谢谢所有的线上的观众朋友啊。国民党现在的态势里头，来，我们念最后哈，来，陈俊君说，民进党如果八年软弱，中共早就打进来了。Mirrorland 说，加一，民进党过半那八年真的太软弱了，看现在是劣币是如何无所不用其极啊！包括战战哥说，国民党很厉害，像花莲网拿人民的善款来做公关，好来下次选举好轻松。罗永森说，以前是军工商当台奸，结果现在是定法制来定法制裁台奸的一个立委在卖台，世界仅有大陆国民党才干得出来。陈俊宏说，民主转型阵痛期，如果民进党没有先立标杆，怎么凸显白蓝的荒谬？来，将军，谢谢你。国民党真的是一堆徐小新吗？民众党现在也黄国昌化了吗？这样的一个政治，民进党应该要怎么去因应？来，你有做最后补充吗？民进党怎么去因应？看起来共机在绕台，好像我们真正的面对的敌人是共产党，是共机，这是中国，可是好像最大的敌人就在我们身边来，于将军，长久以来先安内再攘外，那么内是谁？内就是台湾内部，外就是中国的入侵跟侵略骚扰，那么安内第一件事，人民要有共识，并不是我们的敌人，不是民进党，也不是国民党，更不是民众党，我们的敌人是中国共产党。所以内部的共识一定要先凝聚。那我觉得赖清德上任之后，这次用产业界的阁员用的特别多，
我觉得这有非常大的力量能够凝聚共识。嗯，共识凝聚之后，我还是一句话，先安内再攘外。是，谢谢所有的线上的观众朋友，也谢谢于将军，包括谢谢的易川，在今天加入我们的直播。在往后我会增加直播的时段，跟观众朋友进行互动啊。记住，选一个正常的民意代表，选一个正常的立法委员，包括2026年选一个正常的地方市长。谢谢大家，谢谢，我们再会了，拜拜。快山访，快沐沐浴酣睡母亲节礼盒，让妈妈好好的休息。台湾原生快沐精油，净化空气，忘却疲惫。滴入快沐球，放置居家环境，保持香氛。快纯沐浴露、洗发露，打造沐浴后的一夜好眠。快沐香氛皂，天然保湿，呵护妈妈为家付出历经辛劳的双手，献上一份最好的礼物。